今天下午电视台要录播一场《慕容冰雨》的专场，真的没想到愿意去的都能去啊！哎，我逃课也就算了，你们都逃课了，不怕被学校知道？怕什么怕？现在不是有廖老师吗？昨天晚上回家，我想了很久，想到了这两个字：规矩。团队。什么是团队？团队就是我们是一个集体。我们在这里上课的每一个人，在这几年内要做到什么呢？做到同生死，共进退。规矩是什么？无规矩不成方圆。每个人都要做好自己的本分。你们的本分是什么？你们知道吗？就是好好学习。廖老师，那昨天的事儿归根到底都是因为天气吧？也许等有一天你们到了我的这个岁数的时候，你们才会明白我今天写的两个字。我不希望有一天哪个人会感到后悔。以后每天我都会自己亲自检查，如果没有认真对待的同学，他就是班级的罪人，我会进行惩罚。还有，我告诫大家一句：珍惜现在的每一天、每一分、每一秒，还有身边的每一个人。哟，这一饭算是白说。不过当年我不也没有听进去吗？你我有什么想法吗？廖老师，我倒没什么想法，但是想跟您商量个事儿。说。今天下午电视台演播大厅要录播一场慕容冰雨的演唱会，我想组织同学们一起去。慕容冰雨谁？你不会连慕容冰雨都不知道吗？慕容冰雨就是女神。廖老师，你相信我，只要你看她一眼，你也会瞬间失去所有的抵抗。我认怂。好，上课。哇哦，老师，你今天穿的蛮帅的嘛。哈，那是，老师很时髦的。这个慕容冰雨的歌为什么一首都没听过？那你喜欢听什么歌？啊，对了，我比较喜欢听意大利的，那个叫什么？帕瓦罗蒂。啊，对对对，帕瓦罗蒂的。没想到老师你还挺有品味的呢。那是。哎，老师，慕容冰雨的歌你都没有听过吗？啊，这个慕容冰雨的歌啊，都是你们小孩子、小女生喜欢的。那你是不了解慕容冰雨。听说他小时候很苦的，住在北方的一个小山村。到13岁，小学没毕业，家里就没有钱供他读书了。但是他很有理想，在干农活的时候，他一直自学音乐。直到有一天，著名的音乐制作人下乡来赶工，无意中听到了他的歌声，惊为天人。他一出现，整个音乐界都震惊了。啊，这么说，这个慕容冰雨还是个有故事的同学了。老师，你要干嘛去？啊，我想上个厕所先。厕所在那边。